国家主席习近平当地时间23号在西雅图出席中美企业家座谈会。习近平高度评价工商界长期以来为推动两国经贸合作、促进中美关系发展作出重要贡献。习近平指出，中美经贸合作本质是互利双赢的。美国企业在华活动和中美企业合作，为中国发展发挥了积极作用，美国企业也收获了丰厚利润和回报，推动了美国经济发展。中国企业近年来对美国投资也方兴未艾，为美国创造了大量就业岗位。当前，中美两国经济面临着新形势，也面临着新的发展机遇。深化中美经贸合作对两国发展和世界繁荣具有重要意义。习近平强调，中国经济长期向好的趋势不会改变，中国经济的基本面是好的，仍将保持长期稳定的中高速增长。中国经济有巨大的潜能，回旋余地，内在韧性，完全有条件长期保持较高水平的增长，为世界经济提供广阔市场和坚实支撑。结合正在制定的国民经济和社会发展第13个5年规划，我们将大力推动产业结构优化升级，实施创新驱动发展战略，加快农业现代化步伐，走绿色循环低碳发展之路，更加注重发展质量和效益。我们加大简政放权力度，加强和创新宏观调控，促进经济持续健康发展。习近平指出，中国对外开放的力度将会越来越大，我们将坚定不移奉行互利共赢的开放战略，继续从世界汲取发展动力，也让中国发展更好惠及世界。中国正在实施新一轮高水平对外开放，努力构建开放型经济新体制，推进外商投资管理体制改革，大幅减少外资准入限制，加大知识产权保护。中美双方正在推进双边投资协定谈判，协定将在更大程度上放松中美市场准入限制，建立更加开放透明的市场规则，这符合中国深化改革、扩大开放的大方向，也有利于美国经济发展。习近平强调，中美经贸合作有着巨大潜力，由于发展阶段的差异，中美经济存在很强的互补性，两国经贸合作空间更大，机遇更多。我们支持美国大公司在华设立地区总部、研发中心，鼓励更多美国中小企业来华拓展业务。与此同时，中国对美国投资也将持续增长。座谈会上，中美企业负责人就中国改革开放和中美经济合作、中美投资协定谈判、市场准入和两国政府的投资审查、跨国并购、中国梦和美国梦、低碳经济、产业创新和企业家精神、中小企业融资、知识产权保护、中美产业技术合作等发表了看法。中美两国30多家大企业负责人出席。国家主席习近平当地时间23号在西雅图参观波音公司商用飞机制造厂。习近平抵达时，波音商用飞机公司总裁康纳率企业负责人和员工代表热情迎接。康纳向习近平介绍公司情况，并陪同参观。走进高大宽敞的组装车间，员工们在生产线上有序作业。习近平不时驻足观看，饶有兴致地询问航空节能减排措施，了解未来飞机设计理念。习近平指出，波音公司是中美经贸合作的支持者、参与者、推动者，为两国关系发展发挥了重要作用。波音同中国的合作是中美经贸互利合作的典范。大河有水小河满，中美关系发展好了，美国企业同中国的合作就有了更好条件。希望波音公司进一步提高同中国的合作水平，为中美经贸合作和两国关系发展多做贡献。习近平登上一架即将交付中国厦门航空公司的波音787飞机，同员工们亲切交流。
个时间。如果我从那个他这边上手也可以。对 ，the both ways。对。当时我在那个省里工作和在市里工作的时候，这个都经常去厦门。啊，跟着去厦门那个。Yeah. So, this is where the pilot on a long flight. So, you know, what's a chunk of this?习近平在致辞时表示，中国同波音的合作跨越了时代，实现了共赢。中国发展将给美国企业带来更多发展机遇，为双方开展更高水平、更高层次互利合作开辟新空间。波音公司成立于1916年，总部位于芝加哥，是全球最大的航空航天公司和世界顶尖的飞机制造商。王沪宁、栗战书、杨洁篪等人。国家主席习近平当地时间23号参观美国微软公司总部。当地时间下午3:15许，习近平和夫人彭丽媛乘车来到微软公司总部，受到微软公司首席执行官纳德拉、创始人盖茨夫妇、董事长汤姆森的热情迎接，公司员工代表列队鼓掌欢迎。习近平指出，微软公司1995年正式落户中国以来，在华业务拓展迅速，也推动了中国信息技术产业的发展。当前，科技创新成为中国经济增长的重要动力，这给包括微软在内的美国科技企业带来巨大商机。中国将坚持改革开放，继续欢迎外国企业赴华经营。纳德拉向习近平夫妇介绍了微软公司在中国的发展近况。在微软公司前瞻技术展示中心，工程师向习近平夫妇展示了 3D 全息眼镜设计摩托车造型和美国气象数据可视化系统，以及中国公司运用微软技术生产的生态系统硬件产品。习近平仔细观看了展示，希望微软同中国的伙伴深化合作，生产更多惠及人类生活的智能产品，给大家带去方便和快捷。在微软公司大厅，习近平会见了参加第8届中美互联网论坛的双方代表。习近平强调，当今时代社会信息化迅速发展，一个安全、稳定、繁荣的网络空间对一国乃至世界和平与发展越来越具有重大意义。中国倡导建设和平、安全、开放、合作的网络空间，主张各国制定符合自身国情的互联网公共政策。中美都是网络大国，双方理应在相互尊重、相互信任的基础上，就网络问题开展建设性对话，打造中美合作的亮点，让网络空间更好造福两国人民和世界人民。参观期间，习近平接受了微软赠送的柳林海号船舶。1979年，柳林海号来到西雅图，结束了中美几十年不通航的历史。习近平向清华大学和华盛顿大学联合创办的全球创新交流学院赠送水杉树苗。当天，习近平夫妇还在微软公司总部简短会见盖茨夫妇。
微软公司是全球最大软件公司，总部位于华盛顿州西雅图附近的雷德蒙德市。国家主席习近平当地时间23号参观美国塔科马市林肯中学。下午5:10许，当习近平和夫人彭丽媛乘车来到林肯中学时，塔科马市市长史蒂克兰德和林肯中学校长埃尔文早已迎候在校门前。史蒂克兰德市长欢迎习近平21年后作为中国国家主席再次访问塔科马市，学生代表向习近平夫妇献花。习近平夫妇在史蒂克兰德市长和埃尔文校长的陪同下来到学校体育馆，学生们正在上橄榄球训练课，挥汗如雨的训练场景赢得习近平夫妇和在场观众的赞许。In the future, I believe we'll see many superstars among you people. 训练课后，习近平愉快接受了学生们赠送的橄榄球和橄榄球衣。随后，习近平夫妇走进教室，同师生们交流。师生们齐声用中文“你好”欢迎习近平夫妇。大家好。师生们有的描述了游历中国的经历，有的表达了去中国看看的向往，对中国文明、中国人民的喜爱溢于言表。习近平对师生们热爱中国表示高兴，欢迎大家多去中国看一看。习近平指出，中国文化博大精深，双方应该相互借鉴，取长补短，共同提高。教育可架起一座桥梁，把中美两国人民联系在一起。在学校礼堂，习近平夫妇观看了介绍塔科马市与福州市交往情况的视频，欣赏了林肯中学合唱团学生和福州教育学院附中学生合唱的中文歌曲《在希望的田野上》和英文歌曲《世界如此美好》。美妙动人的歌声传载着中美两国青年学子的友谊，在场所有人频频喝彩。在学校师生们的热烈掌声中，习近平发表讲话。习近平回忆起21年前访问塔科马市的情景，对塔科马市同中国福州市的友诚关系历久弥坚深表高兴。习近平指出，教育是国家和民族的未来，青少年是人一生中最美好的一段时光，希望同学们珍惜韶华，脚踏实地，刻苦学习，为将来成就一番事业打好基础。中美同学们要携起手来，推动中美关系走向更美好的明天。习近平向林肯中学赠送了介绍中国的图书、乒乓球桌以及球具。习近平强调，希望两国青少年加强交流，增进友谊，继续为中美关系这座大厦添砖加瓦。希望这些关于中国的书籍能成为你们眺望中国的窗口。读万卷书还要行万里路，也欢迎大家多到中国走走看看，体验和感知中国，更全面、更深刻地了解中国、认识中国、喜爱中国。习近平讲话中，全场师生不时起立，爆发出激动的欢呼声。塔科马市位于华盛顿州普吉克湾南端，距离西雅图51公里。1994年与中国福州市结为友好城市。林肯中学成立于1913年，现有约1500名学生。2008年五月，林肯中学与福州教育学院附属中学结为友好学校。感谢收看中国新闻，再会。